那如果你知道这样的人数有多少吗？第二类的退伍官兵33000多了，是33000多。那每一年啊，退伍会都会帮他们媒合工作了啊。你知道会有多少人来吗？都超过10000了。军人他职业的特殊性哦，所以对于军人退伍以后的福利协助啊，这个其实每个国家都一定要面对这样的问题哈。现在在我们退伍会啊，我想当然对我们军人退伍以后的相关福利啊，以及我觉得最重要的啊，就是军人退伍以后他的工作的问题啊。我不知道主委知不知道哈，像我们一些军人要退伍之前啊，他们有时候都会很心酸的讲啊，退伍又要干嘛？大家一定会聊起来嘛，都说啊，退伍啊，大概只能做三保了。什么叫三保的工作？你知道吗？就是保险啊、保全啊，还有保塔了。我看我们其中内管的第二类官兵啊，就大概是最需要我们帮忙的哈。那第二类官兵就是服役4年以上，未满10年，所以他们退伍以后没有办法受到那种所谓退休俸的那种保护了。好，那如果你知道这样的人数有多少吗？第二类的退伍官兵33000多了，是33000多。那每一年啊，退伍会都会帮他们媒合工作了。你知道会有多少人来吗？都超过10000了。最近5年，都会回来参加我们退伍会的就业辅导人数啊，每年都超过10000人。也就是说，这些官兵退伍以后啊，大概都有超过1/3的人，他在有工作上的问题。我不知道主委，你知道这样的问题吗？是的，我们由这个职训中间呢、啊，可以发现很多的差异。还有一个就是，我们有统计过，像各个荣处都有，农民服务处都有报来他们的资料，他们的进度还有跟我们分析，包括这个来准备就职的、就业的或者是训练的，他们的性向等等的。我们都有做一个了解，但是啊、哦，对，你说各地农处都有报来嘛？我就调一下我们台南农处，我举这个做例子了哈、哦。是，那这里有20个工作职缺了，是，其中哦，保全就占了6个了，那另外都是不需要技术的清洁作业员等等，甚至他们的起薪哦，都远低于大学生了，就大概就一般的那种最低底薪而已了。我们军人退伍以后。也就是说，他在军中，我们有没有办法了哈？就让他有，如果准备他退伍以后，他可以自己找到一个比较，我们讲说比较他可以满意的工作，或者是他有没有什么样的那种职业上的训练技能哦？否则啦，不，主委有没有注意到啊？我们的退伍的官兵哦，他们说哈，最常看到的都是保全呐、啊、保险呐、啊，甚至去卖保塔这样。报告员，这个里面呢，我想我们军中已经做到了很多，让他终身学习，或者是在营能够就读，能够读到大专，或者是专科，甚至于特殊的专长，都有努力在做。我是觉得这个问题存在很久了哈、哦。那因为你现在又改为，我还是要看个人他自己本人的专长。没有错。但其中有一项哈，我是觉得退伍会过去曾经办过哈，就是促进退伍役官兵稳定就业方案。我觉得这个方案不错啊，到今年6月就停掉了，你明年还要办吗？我觉得既然有成效，我们就会继续办，而且还有奖励的这个方法。你本来当时是说试办一年，结果办得不错，所以你又再延一年。那再延一年就到今年6月30号。跟委员报告，这个全案目前没有暂停，我们现在目前在续试办3年，现在目前全案是送在行政院审议。审议中啊，行政院会支持吗？据我们知道，应该会支持这个案子。好、哦，主委，你要去争取哦。这个案子停掉就有点可惜了。是，好、哦，是的。所以我们应该争取行政院对我们这个案子的一个支持，好不好？是的，谢谢。哦